58岁的韩女士近1年总是咳嗽，去拍了胸片，也没看出什么，就买药吃，有时候能缓解2天，有时根本不当事。上周早晨韩女士咳得厉害，竟然咳出了一丝带血的痰，赶紧又跑到大医院做了 CT， 竟然是肺癌。韩女士从来不抽烟，但韩女士的生活中有2个生活习惯很不好。一是她做菜喜欢爆炒，又不喜欢开抽烟机，长期的厨房油烟给韩女士的肺造成了很大的伤害。二是韩女士的丈夫喜欢清晨一支烟，韩女士常年在清晨被迫吸2手烟，这也是造成她肺癌的另一个主要因素。为什么肺癌早期胸片看不到？正常体检看肺部一般都是拍胸片，然而早期肺癌如果病变组织不到1厘米，不仅症状隐匿，而且一般的胸片检查也很难发现。拍胸片就像拍照片，医生只能看到你肺部的一张平面图，如果肺里长的肿瘤直径小，就很难看到了。等能看到时，往往肺癌已经发展到中晚期，甚至转移了。而且，胸片扫描还有 15% 的盲区，如果肿瘤正好被心脏遮住，发现它是非常困难的。如果想做肺癌的早期筛查怎么办呢？推荐你去做低剂量的胸部 CT。CT 通过一层层的扫描，好比给我们的肺部画了一幅高清晰度的3维立体图，如果发现某部分有问题，还能给这一部分组织拍高清的特写，哪怕是直径 0.5 厘米的肺部肿瘤都能发现。40岁以上群，每年体检时最好增加低剂量胸部 CT 检查，早发现早治疗，治愈的可能性就越大。4个小习惯帮你防肺癌。生活中有些习惯会让肺癌走近你，同样也有些习惯可以让肺癌远离你。能不能开怀一笑？在郁闷、愤怒、忧伤的情况下，免疫系统是低下的，这个时候容易长恶性肿瘤。很多只关注到一些致病因素的存在，却忽略了自己的心情。实际上，保持好心情才是最重要的。会不会微微出汗？适当的运动可以促进新陈代谢，让保持一个良好身体状态和精神状态。每周至少运动3次，每次在20分钟以上，最好能感觉自己微微出汗。够不够6个小时休息不够，免疫力就会下降，这个时候就容易患上各种疾病，包括可怕的癌症。保证充足的睡眠时间在预防肺癌尤为重要的，无论你是怎么样的作息时间，哪怕你是半夜2、3点睡的，也要保证一天至少6个小时的睡眠。可不可以看见远处大楼？选择一个你轻易可见的标志物，比如说1000米外的大楼。当你看到那座大楼隐约有些模糊的时候，就要去查一查今天的空气质量。如果空气质量很差，就要做好防护工作，尽量避免室外活动。肺癌的饮食：宜多食具有增强机体免疫、抗肺癌作用的食物，如薏米、甜杏仁、磷、牡蛎、海蜇、黄鱼、海龟、蟹、后、滩、海参、茯苓、山药、大枣、乌烧蛇、四季豆、香菇、核桃、甲鱼。2. 咳嗽多痰宜吃白果、萝卜、芥菜、杏仁、橘皮、枇杷、橄榄、橘饼、海蜇、荸荠、海带、紫菜、冬瓜、丝瓜、芝麻、无花果、松子、核桃、淡菜、罗汉果、桃、橙、柚等。3. 发热宜吃黄瓜、冬瓜、苦瓜、莴苣、茄子、法菜、百合、苋菜、荠菜、瓮菜、石花菜、马齿苋、梅、西瓜、菠萝、梨、柿、橘、柠檬、橄榄、桑葚子、荸荠、鸭、青鱼。4.
卡血宜吃青梅、甘蔗、梨、棉、海蜇、海参、莲子、菱、海带、芥麦、黑豆、豆腐、荠菜、茄子、牛奶、鲫鱼、龟、鲩鱼、乌贼、黄鱼、甲鱼、牡蛎、蛋菜。5. 胸痛宜吃后，油菜、丝瓜、猕猴桃、核桃、荞麦、杨桃、杏仁、茄子、桃、芥菜、鹌鹑、金桔、蟹、橙、麦、鲫鱼。6. 宜吃减轻放疗、化疗副作用的食物，鹅血、蘑菇、鲨鱼、桂圆、黄鳝、核桃、甲鱼、乌龟、猕猴桃、莼菜、金针菜、大枣、葵花籽、苹果、鲤鱼、绿豆、黄豆、赤豆、虾、蟹、银豆、泥鳅、糖虱、鲩鱼、马哈鱼、绿茶、田螺。忌1. 忌烟、酒。2. 忌辛辣刺激性食物，葱、蒜、韭菜、姜、花椒、辣椒、桂皮等。3. 忌油煎、烧烤等热性食物。4. 忌油腻、沾致生痰的食物。此外，肺癌患者及长期吸烟者应注意补充 Omega-3 脂肪酸。研究发现 ，Omega-3 PUFAs、EPA 和 DHA 可抑制肺腺癌细胞株 H1975 及 H460 的细胞活性及诱导肿瘤细胞凋亡，其机制很有可能与 Omega-3 PUFAs 改变 survivin 在肺腺癌细胞株 H1975 及 H460 中的表达有关。每天食用5到10毫升苏麻油或胡麻仁油即可补充体所需 Omega-3 脂肪酸，它们都是富含 Omega-3 的植物油，前者含量最高，可达 67% 左右，后者含量也高达 55% 左右，都是 Omega-3 脂肪酸的理想来源。经常食用 Omega-3 脂肪酸食物还能清除血液垃圾，降低血脂，提高智力和视力水平。